人活到幾歲算短，相戀只有更短。歸家需要幾里路，誰能預算？忘掉我跟你恩怨，櫻花開了幾轉，東京之旅一早比一世遙遠。誰都只得那雙手，靠擁抱亦能任你擁有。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好事淚流？誰能憑愛意要俯視新事由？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？試管裏找不到它染污眼眸，層硬化像石頭，隨緣地拋下便逃走。我絕不罕有，往街裏繞過一周，我便化烏有。